姐夫，家良知错了，你看在我姐和我叔的份上，请放我一马。 求你了，姐夫！姐夫！姐夫！ 明日即行问斩，押荣善上堂。 荣善，你可知罪？回来人，荣善，知罪。罪在何处？罪在侵吞朝廷下拨的赈灾粮食。你侵吞了多少朝廷赈灾粮食？孙贡侵吞了。 9万9,650担。那些粮食现在何处？粮食存放在天津长芦盐厂邢家良的盐库里。 各位大人，下官是被冤枉的，下官只是奉命行事，负责搬运这些东西。但是我真的不知道这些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啊！是他，是荣善这个奸人，他指使我去搬运这些东西。哎呀，可我不知道这里边是救老百姓的粮食啊！我是冤枉他。 替下官申冤啊！于大人，于大人。
江荣善、邢家良等罪犯全部打入直隶死牢。来人！在！姐夫，等一下！姐夫，家良知错了，你看在我姐和我叔的份上，请放我一马。求你了，姐夫！姐夫，姐夫！明日即行问斩，压下去，压下去！是，姐夫，走，姐夫，走，姐夫。直隶巡抚于成龙接旨，臣于成龙恭迎圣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允准直隶巡抚于成龙进京陛见，钦此。大人，哎，老爷。来，试试你的新官服。玉兰，你这是干什么？给我做这新官服得花多少银子？老爷，我知道你节俭，不管做什么官，就做一身官服。这当知州时候是一身，当知府时候是一身，当了按察使、布政使、直隶巡抚，还是只做一身官服。可是这回不一样啊，你要去见的可是皇上。
老爷，我知道你节俭，不管做什么官，就做一身官服。这当知州时候是一身，当知府时候是一身，当了按察使、布政使、直隶巡抚，还是只做一身官服。可是这回不一样啊，您要去见的可是皇上。大伙商量着，无论如何得给你做一身新官服。是啊，我就穿我的旧官服，皇上也不会怪罪我的。行了，别心疼那点银子了啊，别让大伙儿心里面别扭。于大人，去紫禁城朝见皇上，当然应该穿新的好。各位臣工，你们都是朕的股肱大臣，今日朕把你们从各地招来，是要向天下宣布一个喜讯。几日前，我大清军队进入云贵省城，继吴三桂死后，其继续叛乱的孙子吴世凡无路可逃，畏罪自杀，历时八年的三藩之乱宣告平定。天佑我大清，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启禀皇上，于成龙于大人到。宣他进来。宣于成龙觐见。臣于成龙叩见皇上。于大人，快快请起。谢皇上。十几年来，一直有人在朕的耳边提起你，于成龙，于青菜。在你来之前啊，朕还一直在想，这个于青菜该长成什么样子。今日一见，于青菜就该长你这个样子。朕听陈廷敬说，你今年已60有5了。臣本草毛下士，皇上竟然记得为臣的岁数。哎，于爱卿，你获过3次卓意，你乃今时天下清官第一，难能可贵啊。而且你足足大了朕37岁，朕怎能不记得？谢皇上。来，随朕过来。来，来，于爱卿，快快请坐。谢皇上。你们先出去吧，朕和于大人好好聊一聊。这。朕听说你在湖北黄州时坚持剿抚并用之策，竟将一个反复无常的匪首成功的给招抚了过来。回禀皇上，微臣只是遵循了皇上剿抚相济之策才得以成功，微臣并没有其他能耐啊。朕还听说你曾单骑独闯东山匪巢，没想到这些贼匪也归顺了朝廷。回皇上，确有此事。于成龙啊，你胆子可是真大呀，你果然是于胆大呀。你胆子竟然大到打着康亲王的旗号，假扮了10000清兵，不费吹灰之力就把黄州城给解围了。来，快跟朕说说你是怎么制服他们的。回禀皇上，微臣只是仰仗了皇上的威德，那些乱贼就顺服了，微臣并没有其他本事。要是我朝能多有几个于成龙、于青菜、于胆大的话，那可就太好了。爱卿啊，能有你这样的督抚，实乃是朕的福气，也是我大清的福气呀。微臣惭愧。哎，
爱卿啊，你不必自谦，朕今日见到你十分高兴，所以特别想与你多聊一聊。今日啊，朕不准你拘泥礼节，你就把这南书房当成自己的家，快坐。谢皇上。这次一二三，一二，哎，姑父回来了。老爷，于大人。周先生，你平时能说会道，料事如神，今儿咋没话了？啊！你们都看着我干啥？干啥？等你说话呢。你说说，今天于大人去康亲王那里，会是个啥结果？啥结果？这哼着小曲回来，自然是好结果。他这一副凡人不理的样子，这能有好结果吗？要不过去看看吧，别真有啥事儿。哎，对，吉阳，你去。凭啥我去啊？你是于大人的刀笔小吏，你去最合适了。你是于大人的幕宾，你去更合适。咱们俩就……哎，玉林去合适。哎，玉林是大管家。行，我去就我去。我去把马喂了，快点啊，等你啊。让他去吧。行了，你们都不去，我去。别别别，哎，你知道今天于大人去康亲王那里到底发生什么事吗？不知道啊。所以你也不能去。那咋办？都不去，万一大人出啥事儿，咱都不管啊。还是我去吧，姑父平时最亲我了。哎呀，小小真乖，这孩子聪明，小小最合适。你去，你去，姑父不生你的气。哎，小小是个好孩子。小小最亲姑父，姑父也最亲小小。你们呀，还真是小瞧我于成龙了。没那金刚钻，就不敢揽那瓷器活。我要是怕康亲王治罪，我就不会去上那道罢错夫妻。你们是不是怕了？你都不怕，我怕什么？晋阳倒是有些怕了。你都不怕，我更不怕。再说了，哎，我也不是布政使啊。他正因为不是布政使，所以不怕。他要是布政使的话，早就下回到刀笔小吏了。你还别说，我要是做了布政使啊，我照样不怕。好，要的就是你这句话。咱啊，也不管他康亲王下面怎么裁决，咱们呀，该干啥干啥。柳敬阳，在。上堂。是。报。王爷，姚大人和吴大人到了。请他们进来。是。卑职姚其胜叩见王爷。卑职吴兴作叩见王爷。二位大人起来吧，请过来一下。二位大人，下一步我们就要在这三个区域同时作战了。二位大人有什么想法吗？王爷，福建所有的衙门随时听从您的调遣。好啊，好，
二位大人今天一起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吗？是。啊，说。是关于今年福建举荐卓毅一事。哦，王爷，吏部催了好几次了，说让我们把举荐的人赶快确定下来，上报吏部。你们不是已经举荐于成龙了吗？最终决定举荐于成龙，王爷，还得由您来裁定。于成龙已经来过我这儿了。他来了？对呀，刚走不久啊。这他来这儿，是不是？啊，他给本王上了个奏书，二位大人也看一看。上康亲王，久罢错夫己，岂有此理！岂有此理！这于成龙太不像话，太不像话了。吴大人，对于罢错夫一事，我想听听你的看法。回禀王爷，这几年军队在福建派的各种夫役确实有些过重，如若能有所减轻，对百姓自是一件好事。好啊，于崇龙的意思奏书上写得很明白了，我想我也知道二位大人的态度了。至于于成龙的奏书，本王自会处理。至于举荐卓毅一事，我想二位大人自己拿主意为好吧。我说吴大人，你说此事如何是好？不知制台大人所指的是哪件事啊？是有关卓毅，还是有关罢错夫的事？什么卓毅？我说罢错夫的事啊。事已至此，只能听凭康亲王的决断了。不，于成龙必须把上奏康亲王的求罢错夫起收回。于成龙避开你我，直接将奏书呈递到康亲王手里，还如何收回啊？你说这个于成龙怎么这么会挑时间呢？偏偏在你我举荐他卓毅的时候，却来这么一出，不识时务。吴大人，你想想，于成龙的卓毅是你我共同举荐的，康亲王又痛痛快快的表了态，他倒好，忍着性子跟康亲王对着干，你让咱俩怎么办呢？是啊，罢免错夫的事不是你我能决断的事，但这卓毅还真就把我们给难住了。继续举荐于成龙吧，恐怕康王爷呢不好交代。若此刻把于成龙换掉，另举荐他人，这简直不成儿戏了吗？吴大人，咱们现在去找于成龙？嗨，找他又何用啊？干脆把事给他挑明，要想还当这个卓毅啊，就把求罢错夫起收回，如不收回，哼，就不要当了。姚大人，恐怕这不合适吧？这有什么合适不合适的？不撤回，咱们就换掉他，另举荐别人当这个卓毅。姚大人，平心而论，于成龙提出罢免错夫的事并没有错，夫役如此沉重，百姓的确再也承受不起了。于大人，府台大人和制台大人来了。到哪儿了？进衙门了。是。成龙啊，你好像知道府台大人和制台大人要来啊，这个时候他们来干什么的？你说呢？锦阳，这没咱的事了，该干嘛干嘛去。哼，周先生真是个大明白人啊。
你以为我不明白啊？府台大人和治台大人来这里，他要干什么，我清楚的很。我是替你担心，不是好歹。哎，锦阳的担心不是没有道理，你要小心应对。 下官恭迎二位大人大驾光临。我跟姚大人有话跟你说。二位大人有什么话就直说吧。那好，那我先说吧。周先生啊，你觉得吴大人和姚大人会对程龙说些什么呀？这不明摆着吗？ 既然两位大人亲自找上门来，无非就是要求于成龙把给康亲王罢免错夫的奏书撤回来。事情没你想那么简单。那还能怎么样？周先生，你知道的，于成龙在广西和湖北当过两次卓仪了，这次是被第三次举荐，而举荐他的人就是姚大人和吴大人，还有康亲王。这回啊，他于成龙罢免错夫这件事啊，不仅办不成。 卓仪恐怕他也当不了。有这个可能，不光是这些，如果康亲王在罢免粗夫这件事情上转不过来弯，啊，他认为于成龙是干扰军务、妨碍平定天下大局，这性质可就完全就变了。有道理，有道理啊。 你接着说。哎，继续说呀。周先生，啊，你逗我是吧？我好玩吗？啊，我说什么都是错的，你说什么都是对的，就你能看懂天下大事，别人都是傻瓜。锦阳，我没这个意思，你真冤枉我了。我冤枉你？你就是变成窦娥，我也冤枉不了你啊。锦阳。 平常我爱跟你开个玩笑，但这次真不是。说实话，就这件事，我没你想那么远那么深。我不撒谎，真心话，我一直替于大人担心呢。如若康亲王真像你说的那样看待于成龙的话，那这事真够悬的。知道悬了吧？如果康亲王狠下心上书皇上参他一本，当不了卓毅，算个啥呀？ 恐怕福建布政使的交椅啊，他于成龙算做到头了。干扰军务，妨碍平定天下大局。静阳，周先生，我正准备给老爷洗衣服，发现他手帕上有血，他好像咳血了。你看，刘静阳，刘静阳。 刘静阳，静阳，刘静阳，静阳，刘静阳！哎，把你整理出来的壮丁户籍统统给我拿来。陈老，你要户籍册干什么？我说话你听不懂还是怎么了？快去拿去！于大人，我想静阳想问你要那些户籍干什么用，是吧？静阳，干什么用？ 我要让他们看一看，让他们都清清楚楚。如今福建每一个办壮丁就有一个人去当差，如此征用民力，这就等于竭泽而渔，老百姓还怎么活？老爷，你不要生气，千万不要生气。玉兰，你在这儿干什么？你赶紧忙你的事儿去。你真的不能再生气了，你都……玉兰，你怎么回事啊？你没看到我今天有事吗？玉兰，回去吧。 回去。于大人，玉兰今天真有话要跟你说。玉兰她有什么话？你先坐下。玉兰给你洗衣服的时候，发现你的手帕了。啥？成龙啊，你真的不应该瞒着我们呀。 你看看你身边的人，哪个不是你亲人呐？哎呀，我没事儿。你都咳血了，你还没事儿？咋算有事儿啊？
不就是受了点风寒吗？能有什么事儿？今天不谈这个事儿。你的病一天不能再拖了，得赶紧请个郎中来看看。周先生，我说今天不谈这个事儿。好，不说不说。你们知道，吴大人和姚大人找我来干什么？我们能不知道吗？他们让我把给康亲王的奏书撤回来，如果不撤的话，就不举荐我当卓毅。卓毅是什么？卓毅就是个光鲜亮丽的头衔，一份好名声，不就是一个荣誉吗？我于成龙图这个吗？还不给我，给我我都不要。你和两位大人吵起来了？我当然跟他们吵起来了。我跟他们吵起来怎么了？柳京，你把整理出来的户籍名单再找两个文书抄三份，分别给制台大人、府台大人和康亲王送过去。这事儿你要亲自去办。现在我们都替你捏了一把汗，你因为这件事非得要把自己弄得一点退路都没有吗？什么退路？放下不管就是退路？柳金阳，你到底去还是不去？你不去，我让周先生去。金阳的话不是没有道理。什么道理？放下不管就是道理？这叫什么道理？如果天下每一个当官的一遇到难处，一遇到对自己不利的事情，就把老百姓的事情撂下不管，朝廷要我们这些当官的干什么？要我们这些父母官干什么？柳金阳，你到底去还是不去？我去。我去。姑父，你不要再骂我爹了。姑父不要生气好不好？啊，姑父不生气。小小，大人的烦心事很多，你姑父的烦心事就更多，很正常。去玩去吧。大人，福建布政使师爷柳晋阳求见。叫他进来吧。是。见过巡抚大人。这是于成龙于大人整理的全省道府州县壮丁户籍册。这个事情他前些日子已经跟我说过了，你放那儿吧。老爷，藩司衙门师爷柳晋阳求见。请。是。请。看。见过总督大人。嗯，大人，这是于大人来藩台衙门之后整理出来的全省壮丁户籍册。全省壮丁户籍册？是。是于成龙搞的？是。嗯，知道了，你回吧。啊，告辞。嗯。全省共计513,607户，314,496人。16岁至40岁的男丁，总数为63,959人。现已征用壮丁民夫14,432人。14,000。你们这些数字是怎么统计出来的？启禀王爷，这是根据张继仁张大人在福建任布政使时组织新编的户籍整理出来的。你起来回话吧。谢王爷。回去代我问问于成龙于大人，本王月底就要出征了，我问他要的错夫，他替本王征集了多少了。王爷放心，
我一定将王爷的话传达给于大人。下去吧。谢王爷。大人请。下官拜见姚大人。哎，免礼免礼。来。不知姚大人急召下官有何要事？坐。谢姚大人。好，我给你先看样东西。啊，全省壮丁户籍册，这于成龙也给我送了一份。这么说，你我各一份。嗯。那吴大人，我问你，你觉得他会不会给康亲王也送一份？于成龙既然给你我各送一份，康亲王那儿一定会送的。这个于成龙啊，于成龙，我没想到他竟然把事儿做到这种地步。你怎么不送过去啊？老爷刚把周先生撵走，我哪敢啊？玉兰姐，要不你去吧。老爷今天也不知道怎么了，见谁跟谁发火。给我。老爷，喝茶。康亲王在吗？在。康亲王他说了什么了吗？康亲王他说。说呀，他说了什么？康亲王他说，月底他就要带兵出征了，让问问你，错付的事儿，到底征集了多少？康亲王派来的人还没走，我去送送。我明白了，我终于明白了。康亲王，你这次不会向我让步。姚大人，康亲王刚刚派人来找您有事。他说没说找我有什么事情？没说什么事，只吩咐过请您回来以后马上去军帐一趟。快去康亲王那儿去。老爷。起轿。大人呐，我刚才啊跟康亲王派来的人打听了一下，康亲王不光叫你一个人去，巡抚和总督都叫去了。于大人，既然康亲王把府台大人和制台大人都叫去了，那恐怕就是要了断错夫的事。于大人，去肯定是要去的，不去绝对不行。康亲王派人叫你去，哪有不去的道理啊？锦阳说得很对，去是一定要去的，只不过你去了之后如何陈述罢免错夫的事，你心里要有数，千万不可鲁莽。
夏天，大人，拿阿尚走来。吴大人，于大人在吗？在，在后衙。在后衙。于大人生病了，自打从康亲王爷那儿回来以后，就病倒了。哦，于大人病了，快带我到后衙。是，吴大人这边请。于大人，巡抚吴大人来了。快快有请。是，吴大人请。于大人，下官拜见吴大人。哎，不必多礼，坐下吧，坐下吧。吴大人，快快请坐。啊，不必了，我就坐这儿。于大人，我记得你们藩司衙门不是有几处大的院子吗？你怎么选一个最小的院子呢？而且起居、办公、待客。都在这一间屋子。吴大人，身高不过五尺，床长不足一丈，住哪儿都一样，只要能安得下一张床，足矣。于大人三获卓宜，实乃名不虚传呐。吴大人口误了，下官仅仅获过两次卓宜，并非三次。于大人，我并非口误，你看。这个是朝廷刚刚颁发的大祭卓义诏书。有我？当然有你啦。恭贺于大人第三次获得卓义。多谢吴大人。于大人，此次卓义最后还是康亲王举荐了你。下官感激万分。准一词，不钦差一意，而雕讼风息，扰害必除。性甘淡泊，立位明怀，为民省廉能第一，国家大计，贪猎卓意，钦此。谢主隆恩，吾王万岁万岁万万岁！平身。谢谢大人，这天气不错。啊，成龙啊，三获卓义，你的病该好一半了吧？哪有那么灵啊？卓义又不是药。请，于大人，林乐子。于大人，啊，你要的观音伞给你采来了。这就是观音伞。好漂亮！哎，你爹呢？我这会有礼物送给他。我爹他，
你爹怎么了？我爹他上山采药的时候，不小心摔伤了。他摔哪儿了？严重吗？不不不，不严重。啊。玉兰，哎，把礼物拿来。啊。老爷，给。玉兰，啊，这就是林老汉采的观音伞。是吗？ 行，我先拿进去。坐。哎，乐子啊，哎，这是我们山西老家的特产老白粉，你拿回去给你爹啊。不不不，于大人，这不合适。没有不合适，拿着。谢谢于大人。这样，让玉林备车，咱们一起去看看林老汉。好。于大人，您这身体不碍事，咱们前面先走。哎，我们一会儿车就来了。 于大人，您请。于大人，哎呀，林老汉，快坐。慢点。于大人，你好。啊，你好，你好，你伤的怎么样啊？好多了。哎呀，让你为我的事儿受苦了。哎呦，您可别这么说，于大人。听说啊，您是第三次获得了皇上颁发的着衣，我们老百姓打心眼里为你高兴啊，于大人。 你是能为咱老百姓撑腰做主的好官，能为你这样的好官采上那么一次药，那就是我老汉这一辈子最满意的事最高兴的事儿了。不不不，你可千万不敢这么说，我并不像你说的那么好，我并不是所有的事情都能替老百姓做得了。哎呀，于大人呐，你看我儿子乐载回来了啊，一家有希望了。 这都是托了你的福，爷，你该喝药啊。好，喝药，喝药。看这孙女儿，真乖。哎，林老汉，这儿子也回来了，孙女儿也乖，啊，你们一家呀，好好过日子吧。我们还得托你的福呢。好。 金阳，你让玉兰啊把林老汉采的观音伞给我熬了吧。好，我回去这就告诉他。于大人，这里的老百姓都在念你的好呢。念我的好？哎，你都听到了。林老汉说他是托了我的福，那我托谁的福啊？你托了谁的福啊？我呀，我托了皇上的福，托了老百姓的福。 这是吴兴作、姚喜胜联名康亲王上书于成龙着意时的奏书，朕给你们念一下。于成龙，执法绝育，不殉情面，履深冤义，案牍无庭，不滥准义词，不钦差一意，而雕讼风息，扰害必除，秉决所属馈送，性甘淡泊，力为民怀，为民省。 连能第一，两位爱卿啊，这个奏书朕看过很多次了，可每一次看，都触动很深呐。明珠啊，于成龙算上这次已经是第三次获得着意了吧？哦，回皇上，这于成龙在广西的罗城获过一次，在湖北的黄州获过一次，要是算上这一次，的确是第三次了。 那他今年多大了？哦，带奴才到吏部查一下，再回禀皇上。啊，启禀皇上，臣知道于成龙的年龄。啊，你们是同乡啊？说吧。于成龙生于明万历45年，顺治18年，也就是于成龙45岁时，任广西罗城知县。康熙6年，于成龙升任四川河州知州。 康熙8年，任湖北黄州府同知；康熙13年，因着意升任福建建宁知府，后来由湖广巡抚张朝珍奏改，任武昌知府。
康熙十六年，因于成龙表现优异，充任江防道。康熙十七年，升任福建按察使。康熙十八年，升任福建布政使。于成龙今年刚好63岁。63岁。明珠啊，你看看人家廷敬记得多清楚。朕有意想让于成龙挪挪地方，是把他留在下面任个督府，还是调回六部改任他职啊？你们回去和吏部商量一下，给朕拿拿主意。奴才遵旨。臣遵旨。于成龙清介自持，才能素著，皇上真是知人善任，实乃是天下之明君也。奴才即刻起就会同吏部办理此事。起来吧，谢相国大人。布伦，你跟我来一下。我刚从南朔方回来，皇上又要破格提拔于成龙了。于成龙当上福建布政使还不到半年，皇上又要提拔？何止是提拔呀，简直就是平步青云。这次不是让他当巡抚总督，就是调到六部担任朝廷的要职。这可真是平步青云。于成龙的祖坟烧了什么高香了？皇上让我和吏部先拿一个票你的意见。那明相国，您计划如何安排于成龙？这个事儿先不能上吏部商议，要特别的慎重，所以我想听听你的意思。皇上那么器重于成龙，还真成了一个事儿了。伯伦呐，看出来皇上对于成龙的用意了吗？皇上就是想让这于成龙在满朝的文武百官中和这各地的封疆大吏之中，给他树立这么一个好官的形象。为什么让他三获主义呀？皇上的用意就在于此啊！皇上是想让这于成龙成为百官的楷模和榜样。如此看来，于成龙高升已是必然之事。皇上虽然没有明确让于成龙去做什么，但是无论是督府还是六部，必然会给他一个很好的位置。再加上他在福建做的两件事，真可谓是惊天动地呀！连康亲王都甘拜了下风。伯伦呐，眼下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想尽了千方百计，一定要阻止这个于成龙进入朝廷的要职，明白吗？康熙元年，2年，3年，4年，5年，他听俺爹说，你没有给家里赚下金，赚下银，可赚下了这个，赚下了一世的好名声啊，不如余家清介之父，不如我爹启蒙之苦心。12、13，他爹，你还记得不？顺治18年。3月初4那天，你离开的家，
从成龙走那天算起，到今天已经整整的走了3个月有29天了。我都记得嘞，一天都不会差。今天是康熙18年10月初1。18。你离开这个家，离开孩子们，离开我，已经整整的18年，又长出去了26天了。你要是回来，恐怕都不认识我了。你走那年是45岁，现如今也是63岁的老人了，快20年了。为妻没有给你做过一顿饭，没有给你烧过一碗水，没有伺候过你一天呐，他爹。这么多年了，你一个人在外面是咋过的呀，大爹？你是怎么过的呀，大爹？泪万盈千，尽是朝廷正妇，倘有亲戚，谁替你披枷带锁？一丝伴侣，无非百姓趾高，不加珍惜，怎晓得男盗女娼？好帘儿，好帘儿啊！周先生，这银帘儿该不会出自你手吧？你什么意思？哎，不不，别紧张，没意思。周先生，你听出来了吧？晋阳心里啊，是很佩服你的。他佩服我，他不时时处处逮着机会挖苦我就不赖了。他佩服的是你，不是我。柳晋阳佩服我呀，他挖苦我比挖苦你可多多了。嘿，范台大人，你只说对了一半，他周先生挖苦你，挖苦的更厉害。嘿，要没有我们俩挖苦你，怎能写出这么好的楹联呢？你看看看看，绕来绕去还是在挖苦。圣旨到。去。余成龙接旨。臣余成龙恭迎圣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特检余成龙为直隶巡抚，即刻赴任，不得延误，钦此。谢主隆恩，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真没想到，皇上会让余成龙来直隶。佛伦呐，卑职在。这直隶乃基辅之地，又在皇上的眼皮子底下。这平日里一直是相安无事，可是这余成龙一来，恐怕这帮净水又要让他给搅浑喽。直隶从府衙到各府州县，几乎都是明相国您的人。哼，他余成龙还能翻了天不成？这直隶现在并不是一汪净水，
怕就怕的是这一时激起的千层浪。咱们动作都快点，大师说今天晚上要把车装好，明天一早就出发。说好了吗？玉林，后院那几筐萝卜还有干粮别落下了，路上还得吃呢。知道了。装好的先拿出去。小小，快点来了。拿得动吗？拿得动。沉不沉？我没事，慢点走啊。好。张先生，你看这个院子住了两年，这要离开了，还真有点留恋。对，虽然不大，但是很温馨啊，很像个家。是挺温馨的。哎呀，于大人，你这回可是一步登天了，一下子把官做到了天子脚下。真是可喜可贺。张先生，当年我去黄州的时候你反对过，去武昌的时候你也反对过，来福州的时候就更别说了，反正我哪儿都去不得。这回啊要去直隶，从接到圣旨到今天我就没听说你有半句反对的话，看来我去直隶你是支持我去。你要我反对什么呢？反对什么？我想听了，你又不说了，那好吧，那就。